没有拜过专业老师，就是自学的，从小就是爱教爱画。人家是书念教的书哈，你看这都是书，就是思想思不下。陈老师，想问一下，您怎么想起来学剪纸呢？我从小都是爱教爱画，俺母亲是以前是扎花，我看见了，我很喜欢，我是说，妈妈能不能把它剪下来呀？等于您是自学？我没有拜过专业老师，就是自学的。您今年多大了？我今年64了。哦，真不像。您这么多年的剪纸，您觉得剪纸给您带来最大的改变和影响是什么？心情好了，这就出现在小学上，好像我也很年轻了，哈哈，所以说我很用心教他们。买了一幅疫情期间的一个剪画。春节上北京去了，疫情回不来了，我回来了以后，我拿着笔就开始拿剪子开始剪，让咱那武汉加油，中国加油。什么原因让你有了一种我要把剪纸带进学校？带到孩子身边的这种想法。自从开始剪纸，我心想了，我要当一个民间剪纸传承人。传承下去的方法就是要让孩子们学会。对对对。给我印象特别深，这个志愿者您什么时候开始的？2016年。那是收费的还是免费？不收，从来不收费。他们都可爱学呀。你每剪一幅画，剪好，老师，你看我剪成了，他高兴的不了。您周边的这些能去的学校，哎，对，啊，您都去了。我都去，他们老师专门都是请两节课，专门剪纸，叫我去教他们，都是义务劳动。那是什么原因让您萌发了这种我要把剪纸带进学校，带到孩子身边呢？你要是不给您把这传承下来，马上这剪纸都失传。这是我的心愿。今天通过和全老师的简单沟通，让我深刻意识到一位农民艺术家的不易。一门手艺做成艺术，这中间他付出了多少不懈的努力，这种精神值得我们学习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的民间艺术。